知唔知比特幣過去10年平均每年回報率高達150%？咁勁嘅回報，其實你都可以把握到。點樣做到？用期貨槓桿策略就啱晒你。喺 Bybit 開 BTC 期貨最大可以換到100倍槓桿，無論市升市跌，只要你操作得啱，獲利機會倍增。不過要記得，槓桿有風險，操作前要識控制倉位。Bybit 有 Cross 同 Isolated 兩種模式， Cross 係用全倉保護， Isolated 就用指定額度。新手建議用 Isolated 模式，等自己風險可控，不怕爆倉咁驚。操作簡單易明，用 Bybit 嘅 Trading Chart 睇市分析，把握最佳入場時機，門式技術分析都可以簡單上手。你睇下，之前有人用 Bybit 期貨做多 ALCH， 盈利高達 357%， 一單已經賺咗$7500。其實玩對策略，高回報都唔難。即刻用我嘅專屬推薦碼註冊 Bybit， 入場即享 20% 交易手續費折扣。仲等咩？掌握 BTC 期貨策略，一齊發大財啦！